谢谢牧师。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好。好，我是来自基督恩典中心的 Desmond 弟兄。你知道吗？ 这句话我在家里重复的练习，因为这句话我觉得很重要很重要。因为我在这里教会已经十多年，可是可以讲出我是来自基督恩典中心，你觉得多么的重要吗？多么的重要吗？你的根就在这边， 你明白吗？所以当我讲出这句话的时候， 我深深的感受得到我的根就在这里，我的生命在这里，我的灵命在这边长大成长。我很感谢主，很感谢主让我使用我这个很不完整的生命，让我有机会写出这首诗歌。这首诗歌叫做扎根。在这时候我邀请大家闭上你们的眼睛，大家闭上你的眼睛，想象一下，有一条河，河在流着水，然后河的旁边有一棵树，可能是一棵大树，是一棵小树，是一棵茁壮成长的树。你把自己想象成是那一棵树，阳光缓缓地照进来，打在你的身上，你听到溪水在你旁边慢慢地流，你从土壤里面吸取你的营养，你的养分，把根扎在那个土地上面，然后你的叶子长到很茂盛，很大很大，很多的叶子提供很多地方能够 很阴凉，能够为别人挡风遮雨。你就是那棵大树，就是那棵大树。让我们来唱这首歌。青春，你的阳光温暖着我，夜里你的宁静抚慰着我，细数在生命里每处高低都有你深刻同在。我能拿什么来赞美你？高举我的双手，全然全心献上，往最深处扎根，任何风雨都紧紧握住你。每一个过程
最深处扎根，任何风雨都紧紧握住你。你是太阳神迹，让我找到光的方向，使我临上茂盛，做他全然全心献上，往最深处扎根，任何风雨都紧紧握住你。你是太阳神奇，让我找到光的方向，使我灵长茂盛，做他人的祝福，使我灵长茂盛，做他人的祝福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愿这诗歌也能够做你们的祝福，做教会的祝福，阿们。